大家好，欢迎收看 ACY 西万证券今日市场分析，我是你们的分析师 Peter。 市场的通胀率预期昨日再次上涨至 2.3%， 创下了2014年来的新高。鲍威尔再次发言救市，表示通胀率的上涨仍在控制当中，美联储仍将保持宽松的政策。然而并非所有的发达经济体都保持了坚定的宽松立场。昨日加拿大央行副行长表示，将在未来两月结束或者暂停五项货币宽松政策，并预计四月底该行的资产负债表将从5500亿降低到4750亿加元，这也是首个宣布缩表的发达经济体。虽然还未提及加息，但是逐渐退出量化宽松也释放了政策收紧的信号，加元或将随之开始升值。欧元与加元的向性相符，基本面叠加利空。从欧加货币对小时图来看，受到欧洲央行增加购债速度的影响，欧加快速下行，突破了 1.505 的重要颈线位置，并在 1.48 附近暂缓了下行的趋势，开始小幅震荡反弹。从 RSI 相对指标来看，指标与 K 线的低点同时上升，但指标在超买区连续被压制，形成了小幅背离的形态。整体来看，上行动力逐渐收敛，空头压力释放，顶部将出现短线做空的机会。上方的阻力位置在前高点的供给区 1.495 附近， RSI 的走势在该位置释放了较强的空头信号。再上方的阻力在 1.5 到 1.505 区间，是整数位大关与头部颈线形成的压力带结构，可以作为止损的点位参考。下方的支撑可以先看 1.485 附近的架构需求区。在我们之前发布的芯片危机焦点解析中，我们提到过，目前芯片代工市场几乎被台湾的台积电以及韩国的三星所垄断，美国急需建立自己的晶圆加工厂。昨日英特尔宣布将投资200亿美元建设两个新的芯片厂，并建立代工业务为其他公司生产芯片，可预见这将受到政策与产业下游的支持，利好美国芯片的供应链。由于此消息是在美市盘后公布，今日英特尔的股价可能会完全收回昨日的大幅下跌，甚至有机会出现跳涨突破前高，这同时会带动包括 ASML 应用材料以及泛林集团等芯片加工设备厂商的股价上涨。从英特尔日线图来看，随着汽车芯片紧缺逐渐蔓延到手机、电脑以及游戏机行业，英特尔的股价呈现了较好的上涨局势，上升趋势线呈现很好的指引作用。受到昨日消息面的利好，股价可能会出现快速的反弹，不过像这种强力多消息会促使股价飞涨，很难把握住第一波的涨势，所以等待回调后再次入场可能够增加胜率以及盈利空间。回调的点位主要看两个位置，一个是66的前高点附近，由于消息面足够强，所以该位置有着不错的支撑强度，另一个是63的趋势线支撑。考虑到目前整体科技股的波动幅度较大，该位置可以作为短线止损的参考。入场多单需要配合小时级别图的 K 线形态以及随机指标的顶部金叉信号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今日关注数据，英国方面有两月份 CPI 月率与零售物价指数，欧元区有三月份制造业 PMI， 美国方面有两月份耐用品订单月率 EIA 当周原油库存。另外，美联储主席鲍威尔和美国财长耶伦将于今日出席听证会，需要重点关注。以上便是今天的全部内容，感谢大家的收看。